我想当你读者，你却永远粘上了书页的褶。真正的忘记是不用努力的。真希望我脸上无所谓的时候，心里也是无所谓。I wish I didn't not care when I didn't not care。听过无数话，看似都很有道理，但我最信两句：一个物以类聚，一个因果报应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